自己今天几点起床10:40吧。才要来带活动。我没有带活动啊。你今天不是要当带活动的人？现在就在带活动。带我们去这个 7 的活动。我们等一下上课只能上到中午，因为11点中华队就要打球。先出去配啤酒，好赞。没有，我们等一下是要喝咖啡。我已经力，我今晚就准备进队。请进去，请进去。觉得我们公司同仁是有能力来做辩论比赛吗？当比就取决在未参加的。后龙刚刚问杨医师你们变不变得起来，他给一个很神秘的微笑。我觉得做得到。到这个节骨眼了，这个没有，你们不要这么打我们那一组。他们表现如何？你的表现？血糖要太低，因为在饿的。要放饭了吗我肚子饿了，我要再访谁？ ？OK，拜拜。